永远忘不了我采访的那十四家人口，我在等待他特地派人过来买的票，然后送到酒店。我今天下飞机拿了张票，那个票，我就今天四点钟，我害怕找不到这个电影院，所以我四点钟就在附近之前。我想这时间点名说，很感谢你把这个片子也拍出来。但是我想知道一下您拍这个电影，因为坦白说，我之前不知道您是马来西亚人。那我觉得是很勇敢。那我想知道说，您拍这个电影的这个 what's your intention？ 在那个国家，其实在过去六十年来，有看到国家在进步。那么这个电影想唤醒一些什么样的警觉，或者说会不会把有一些不可说的事情会变得更糟糕？还是您的意愿是什么？谢谢。好。你是这次来是公干的吗 ？No, I came to watch your movie. 啊，真的？我明天就可以走了。是的。OK， 你今天刚到，然后明天就可以走。我该说什么呢？好，等一下，我想拥抱一下。好，其实拍这部作品，大家可以在电影当中其实没有看到任何的仇恨。其实我永远忘不了。我采访的那十四家人口，我在等待我没有想到的遇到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耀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一佩。三立严选，熊猫帅。三立严选，最划算。记得来看我双十一，一定要锁定三立严选。